如果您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请快快行动，免费订阅我的频道。订阅后记得打开订阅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的频道的更新内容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记得帮忙点赞和分享，得到您的肯定是我坚持做下去的动力，烦请大家多多支持。